别烧了，我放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为你施洗。我们感谢主，让你从中国来到美国，让你在这么年轻的时候就会想念妈妈、孝顺妈妈，觉得妈妈工作很辛苦，希望替妈妈分担。求主顾念到你这颗心，也让你常常想到上帝亲自所应许的、上帝亲自宣告的话语，就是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孩子，不连续她所生的儿女呢？既或有忘记的，上帝却不忘记我们。求主让你知道天下父母心，他们的爱也是来自于上帝，上帝就是爱，上帝爱爱每一个人，只要人来到上帝面前，上帝总是接纳、拥抱、欢迎。求主帮助你对上帝要有永远坚固的信心，让你能够立定心智，恒久靠主，常常思想我们的神是超乎众人之上，耶稣的名是超乎万民之名。求主帮助你心里能够常常火热，自动自发来跟牧师师母一起建造有形无形的教会。这是祷告，奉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，阿门。